吗？芒果榴莲和桑葚慕斯。OK， 知道了哈。我们榴莲每一份给的也是超级无敌巨多的。我告诉你，这个没有上称，上称了绝对有将近200克，半斤重。别说了，搁家乐回家做100个鸡蛋来。100个鸡蛋。对。哎，我们家长们开心啊，就是那种签字。罚你明天做200个鸡蛋。200个鸡蛋我不帮忙。对。直接绝望了。其实80个那天已经很绝望了，是吧？这个是榴莲。收钱包到账34元。来。我们桑葚慕斯里面都是有整颗的桑葚果肉的，都是自己熬的果酱。你好，下一位顾客可以往这边走。芒果、开心果还有桑葚。好的。王一平，我来了。来了。2个差不多吗？你好，下一位顾客要什么？芒果桑葚蓝莓，你也有个桑葚是吗？对。芒果桑葚蓝莓。收钱包到账34元。5点40出摊，是的，是的。哎呀，嘿，我们今天2个人一起做会稍微快一点。我勺子放下去了，提不来东西了。2个叉子，2个叉子够不？拿哪个来的？这个慕斯就是很好吃的口感，吃过的小宝可以帮忙反馈一下。不是吧？对。哎，好嘞。直接把这层填满，然后挤多多的就行。够吗？够吗？够不？是吧？给每个宝宝们都实现榴莲自由。是啊，放错了吗，宝宝？不好意思，那榴莲可以吗？我这个免费，然后再给你放点可以吗？可以。不好意思。没事。还好吃。还好吃。还好吃，对，不好意思。你能不能再放错一次？好了。这个28哈。28。对。好。好。你好，下一位顾客。这边一个多少钱？28一份。樱桃。芒果、榴莲、樱桃。加小榴。对呀。这个好便宜，谢谢小宝。收钱包到账28元。哎，你们那里今天都下雨了吗？这就是一个香参慕斯是吧？哎，你们是鸡毛皮吗？你们是鸡毛皮吗？这个看到内心有落差，真的。直播间。如果加了榴莲，你要跟王一平说一下，或者让他提醒问一下顾客。然后要补芒果了哈。要芒果那个。王一平，来接收你的千层。收钱包到账28元。下一位顾客要什么？好。要补芒果了，小妞帮我们搬一下。芒果抹茶。榴莲。榴莲好，可以，我来，你把那个端起来。哎，他这个老是把保鲜膜吸掉。看到没？直接放里面就可以。我们是在
这是哪里？湖南长沙。两个勺子放一起。湖南长沙，这是什么路啊？ 18元。什么路我也不知道，是扬帆夜市。扬帆夜市哈，小宝。你好厉害呀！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吗？嗯，是小林。小林，你真的好厉害，真的很棒。对，谢谢。你之前摆过摊吗？我什么都做过。好厉害。芒果、榴莲、蓝莓是吧？对。来帮我舀一勺。好。加榴莲也是28，不是的，不是的。加榴莲34。榴莲要多6块钱呀，小宝们。我得拿一个抹茶。先放这里，我擦下手，等会儿再拿。对你，先拿出来这个纸，对。王一平来了。对，说一句话代表你是湖南人。辣椒炒肉拌面。你好，下一位，要什么？芒果、芋泥，然后蓝莓。OK， 芒果、芋泥和蓝莓。挑战不说话，不是挑战不说地址就能。一句话代表你们是哪里人？已经点了。哦，什么点的？芒果、榴莲和蓝莓吗，宝宝？芒果跟菠萝。哎，宝宝，你的是芒果、榴莲和蓝莓吗？芒果不是，第三个芋泥。哦，芒果、芋泥和蓝莓。对。OK。对。给我撒了吧。哦，在这边呀。好不好？什么东西放？那你去买一个好不好？啊？如果少了的话，你去买一个。少什么？垃圾桶。哦，好。明天买可以吗？排队哥哥。还想跟我妈妈拿个奶油哥哥。拿一包。拿一包。哎，他送奶油了，舀不上来，急死了！我舀不上。不要急，宝宝，不要急，在扬帆夜市东门看到了吗？扬帆夜市东门，就是直接就可以，你懂我吧？某高某德上面。你再加点这个吧。扬帆夜市东门进来，我们就在东门的下面，你只要到了东门就能看到我们，不要着急。对，就扬帆夜市东门。美女够吗？够了。而且今天要下雨啊，没来的不要特意过来。第2层是蜜瓜，是这个色的吧？蓝莓是吗？我来了，请接收你的千层。好的。你好，下一位顾客是什么？下一层是芋泥是吗？芒果、榴莲，多一点奶油是吧？芒果、榴莲和芋泥有的，芋泥要从后面拿一盘过来。还有芋泥。芒果、榴莲和抹茶冻蛮好吃些。芋泥和抹茶冻。我觉得都好吃。它2种是不一样的口感，芋泥是荔浦芋头做的。平常你喜欢吃芋泥类的吗？来吧，那是抹茶冻吧？对，抹茶冻你可以试一下，全部都是动物奶油加宇治的抹茶粉，有点微苦的。你把我那边加一勺芋泥去。好。我不要了别的了。露露，你怎么跑湖南了？我的老粉都刷到了，是不是？那个小手套吗？咱们直播间有多少人之前就看过我直播的？哦，那这个小套能讲。没事，你慢慢来呗。多少钱一份？28。稍等一下，好，戴个手套吧。只有乐伊里吗？对，从光马刺开始看，只有1位吗？好吧，那我不问了。我就是一个新人主播，今天是我第1天直播，家人们。
收钱包到账28元。小李很讲理。哦，要榴莲不要抹茶吗，宝宝？好。我是一个新人主播。好，下一位这边。啊，到谁了？你们有是吧？啊，你好，这边。好了哈2份是吗？要。好，那我一个一个说就可以念。王一平，加了榴莲哈，这位顾客的。你好，下一位顾客。那先做一份呗。芒果、芋泥，这个榴莲吗？芒果、芋泥和榴莲。加榴莲了3个。小乐让哥哥拿奶油了哈。收钱包到账34元。现在排队长吗？长，而且要下雨，不要排。虽然说我们有伞，但是感觉也不够用。榴莲给我换这个吧。哦，换这个好，好的，这个里面有糊哈。2个差不多。芒果、榴莲。OK。帮我摇上榴莲。那边下雨了吗？现在没下，但是预报6点是有雨的。现在是几点？现在到6点了吗？好。我捡了出来。动物奶油是的，下雨会提前收摊吗？有可能，今天材料做的好像也不是很多。我可以选了吗？可以了，你好，你要什么？还有一个芒果、车厘子，还有火龙果的。芒果、车厘子、火龙果，好的，收到。青提。收钱包到账28元。说什么？我们2个一起付的。对你慢一点，不着急哈。有点像漂洋过海。对，还有一份是芒果、榴莲、车厘子。好的。对。对，2份的那个芒果、榴莲、车厘子一起3份一起付。嗯，好的。芒果，这个是芒果、火龙果和车厘子。对，芒果、火龙果和车厘子。看看我呗。来。这么多芒果，对，多少钱一份？28。我操！跟你的哈不一样，2个加2个还没有，还有一份，稍等一下。对，那就16、12左右。再加个小料不？再加个小料不？来，我来了。这不是下一位，不是他的。还有2份是什么来着？芒果、榴莲、车厘子。一样的。OK， 芒果、榴莲、车厘子。火龙果还有什么来着？28这么多，是的。刚刚他那个芋泥，是的，帮我摇上芋泥。好。加榴莲。加榴莲收钱包到账62元。太麻烦了。后面2个加了。哥哥要补芒果了。芋泥。耶。哇哦。这个芋泥垮多了。你这个有点。掏过来付。你这个芋泥真的有点。都加了第23加了。2个加了，1个没加。2个加了。96。等一下，让他拿一下。你拿一下这个芒果。好嘞。收钱包到账96元。这个网一瓶3份就算不过来了，开始动用计算机。我去。来，我们导师还有1种。
动物奶油，是的，是的。王大姐来不来？好好看这份，好想吃。你好，下一位。芒果、芋泥和车厘子。好嘞。这么快吗？帮我摇勺芋泥。好。芒果、芋泥是吧？车厘子。我自己来用。嗯。再加一个，只要2块钱。这可以在顶上。给你直接挎一大勺，没事的。不，你要把2个拿着，要不然你放不下去，刮下去。这些都是小技巧，你要学一下。收钱包到账28元。来，顾客的第2份来了，他们一共3份哈。你好，下一位顾客要什么？凤梨、芋泥和樱桃。好的。导乐给哥哥打电话拿榴莲。凤梨、芋泥和樱桃。小的选一个。28。你好，下一位。耶，这是不是你？我要芒果。这个是不是你打的？我加凤梨，双拼的是吗？挂掉。双拼的是贵一点吗？低层打底，双拼贵一点吗？不贵。贵都一样的是吧？对，一样的。就是圆形不可以。这我打电话。给阿姨打吧。要什么？榴莲。凤梨、芋泥和樱桃是吗？这个好。家里有几盒芋泥啊？你看家里还有没有皮？这3盆芋泥今天多了3盆。还要蒸？卖不了这么快吧？什么东西？皮呀，1周3袋。没有，应该还有4袋，这里还2袋都在。那也很快呀，怎么刚出摊？怎么刚出摊就上4袋了？红的，青的还是红的？红的是吧？好嘞。怎么刚出摊就剩4袋皮了呀？姐姐可以多给点奶油，多放一点，必须要多的。好的，够吗？这个包满。哦，是要盒子也用得快啊，那就是多了那么多。那边价钱可以再打包的啊，可以的，第4层5块，宝宝。好的。要什么？芒果、榴莲、蓝莓。芒果，再选一样呢？再选一个。可以看一下那个上面，如果不想吃水果，小料类也可以选，都有的。要蓝莓的。现在是芒果、蓝莓、榴莲这3种是吗？对，然后再加一层奥利奥。奥利奥是2块就可以了，等会儿到那边结账给就行了哈。你跟收钱的人说就可以了，因为也在他那边加。哦，它是加在表面上的是吧？对，因为加里面它会变软。要做皮不，姐姐？可以吗？啊，可以。要做搁家乐去做100个鸡蛋。蓝莓。我拒绝，我要是蓝莓是吧？对。芒果、榴莲。这2个差不多不？那我再加一层芋泥的。可以。我的手抖的。给你多放上去啊。多少钱？28。今天我们袋子换了，绝对不会再爆了，因为我们的千层太重了，每一个都有2斤，像这种4层的都有快3斤重，然后我们顾客的袋子
前2天提的都包掉了。收钱包到账2。今天我们袋子换了。谢谢。不客气。那个，这个是4层，然后加了榴莲。来姐，榴莲不要。你问一下顾客要不要加奥利奥？保鲜膜呢？横着我缝。刚刚撕的，我刚刚撕的。你撕的，不要撕。小料还是说就是选常规的28的，就选3种，一共3种。小料的话，我们有薄脆是另外加的，还有芒果，芒果、蓝莓、凤梨是吗？一个才28，是的。就是小料是额外加，薄脆的话不是的，一共3层哈。一共3层。如果你要加薄脆的话，就另外加2块钱。那个口感也蛮好吃，很好吃，脆脆的。是的。我们有一个顾客在旁边，那边可以加一些。来，你待会打包的时候给我们。很聪明，这个用完就把盖子盖上哈，薄脆那个。好，下一位顾客要什么？芒果、菠萝，还有一个等会儿哥哥来，让他们倒垃圾哈，让后面哥哥倒也行。蓝莓、凤梨是吗？芒果、菠萝，好，奥利奥、芒果、凤梨、奥利奥。奥利奥是吧？奥利奥给你。放这里。明白。好，谢谢。宝子们，这一份28开在你们家楼下，你们会买吗？这个是我们的奥利奥，奶油呢？加一个，待会儿可以加一层，哪一个呢？奥利奥加中间还是顶上，宝宝？中间的。好，给你多放一点哈。那你的奥利奥我就直接给你加上面涂一层，好不好？那你帮我加，给他加一层。没事，你自己加吧。我自己加。对。1层、3层是吗？你要挤1圈奶油，然后加在奶油里面。这个拿出来出餐排队太久，还好宝宝1分钟1份，我觉得还可以，比炒饭、炒面啊什么那些，反正大概1分钟1份。这要放层皮，还是第3层？来，是2份。你那个奥利奥要再挤点奶油哈。奥利奥要加点奶油。对，奥利奥奶冻和慕斯类的都要再挤一点奶油，再放皮。下一位顾客要什么2个都要芒果、芋泥和奥利奥。？2个芒果、芋泥、奥利奥。对。奥利奥放中间还是放顶上？好。跟他整一起多少钱？加榴莲了吗？姐姐没加，没加，加个头。减3层哈。这个加那个2层以上，他就加2份。把他们直播间开到99吗？这主要是开到。他没有加顶上就不用加钱。什么？没有加顶上就不用加钱啊？加的是多加了1层。哦，多加 OK。要加的，多加了1层。多加1层就打包。我要2个，一个芒果芋泥和青葡，我先做这一份，再加一份好吗？收钱包到账。这一份是28，对，28是3层，对。现在人多吗？挺多的，因为没有下雨的原因吧。姐，他如果顶上要加奥利奥碎，你就直接打包。对，直接打包那边加就可以。不，还要用。还要用啊？直接过去整芒果芋泥青皮。今天的蛋糕都好好看啊，千层就没有不好看的。长大了。对。这有没人加28一份，我要。你要？嗯。他还有1份。空了。还有一个。
账56元。蒸芋泥哈，小乐。芒果。哎呦，那你没吃。在扬帆东门第一家。还有一个啊，看一看。在那里排队这个，28日选3可是的。哦，对，它还有一个。小乐，不是小，不好意思，生气了。今天你的身份是甜品打包。派一个人回去说一下要蒸芋泥吧。芋泥2盘已经被我们跨完了，恐怖不恐怖？你好，下一位顾客是什么？我要芒果、芋泥、蓝莓。芒果、芋泥和蓝莓。对。芒果、芋泥和蓝莓。别倒，先别倒，你把这装进好。芋泥和果。这个在长沙市的28选3种，在扬帆夜市。长沙有没有不知道扬帆夜市的？够吗？芋泥够吗？芋泥够不够？再加哎，这个是谁的宝宝？我的芒果、芋泥和蓝莓。和蓝莓。好。啊，那里排队多少？可以了吗？可以了。好。圆形不可以打底哦，你要跟，或者就是帮顾客调一下顺序。好的。你们中奖的呀？为什么还是没响啊？上面一层是什么来的？凤梨是吗？刚刚应该给它凤梨。对的。然后你给它下面再多放一点凤梨。是的。你就帮他调一下顺序。好的。可以给它调顺序，帮助打底。好的。给你放在周边哈。好，谢谢。多补一点，反正再多放一点，再放。放一点是吧？对，再放。再放。好快。我要2个盒子。你要2个盒子。这边我直接拿另外一个盒子回来。你好，下一位。一个芒果的，然后榴莲和芋泥。芒果、榴莲和芋泥。好。你们今天排队快不快啊？排了啊，也不是很快。我们是快5点，就是当时你们还没做的时候。快5点就来了吗？对。我们5点40才出来耶。不是你们5点来排到这个地方啊？我们是这么好的5点来的。 5点来排到这里呀？我们刚来就已经排到那了。啊，5点吗？下一位。芒果、青提、芋泥。芒果。好恐怖！那我们不行，下次我们再早点出来。芒果、芋泥还有什么呀，宝宝？对，一个芒果，一个榴莲，还有一个芋泥。哦，芒果、榴莲和芋泥。我们5点40。哦，5点40。对。哦，那对，当时有个人说这里还没开始做。5点40应该是开始了。对。现在大概排多久啊？现在我看一下，现在应该1个小时左右，因为2个人做其实挺快的。提是吗？这是芒果、青提、芋泥是吗？不行，2盒芋泥都没了。再拿1盒芋泥来。小亮，再拿1盒给我2。这里没有。不要芋泥。啊，你不要这个？对，我要青提。哦。
我拿过来吧。因为我实在难。哇塞，这个就是双倍芋泥，是青提吧？它那个是青提和芋泥。啊，青提和芋泥，对那没错呀，它是芋泥啊。嗯，我准备给你放上面我。都一样的其实。还不是第一个。来给我吧。再蒸了吗？2盆被我们垮完了，厉害吧？有本儿没有了已经。不够。啊，我想这个勺子给我舀一点。你把这个垮完，然后再如果不够再拿这里。收钱包到账3.4元。这个全放都不够。好，下一位顾客。今天没有那个桑葚，有放在冰箱里面。那我要一个芒果。芒果。是不是搞了桑葚慕斯就不能搞奥利奥脆了？你就告诉他7斤吧。啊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不影响。7斤、7、8斤。7、8斤。收钱包到账28元。你好，下一位。啊，我跟他一起的。啊，你好，你到这边来吧。芒果还有什么来着？桑葚连的，然后再芒果，然后开心果奶fru。芒果、榴莲、开心果奶。昨天去没看见，是不是找错了，小宝？现在扬帆又出来了2、3家卖千层的，反正别找错了吧，每个门都有。估计长沙现在已经有几10家了吧。第3层要什么，宝宝？这个吧。青提。别最熟了一天，不下雨就最熟。再撒点那个奥利奥脆。哦，好的。奥利奥是撒上面的哈。对。它是每个人限购1份吗？2份。我们勤劳的管理员拿走了吗？拿走了。奥利奥脆。好的。是30块钱，给我加上榴莲。好。芒果、榴莲那个开心果奶fru是吧？榴莲。你好，下一位顾客要哈密瓜。对。2种都要还是只要哪个？2种都要。行。奶油够吗？还有吗？你这样标准回来就行了，问我够不够？第2层是什么？看你先点。收钱包到账30元。芒果、榴莲。芒果还要哈。第2层要什么？凤梨。凤梨也要了，凤梨。1选3种。还有，现在还有。第3层要什么？蓝莓。这里的啊。这是怎么卖的？28一份。来。干嘛了？抢盒子。我给你上面放了一个。好，你好。小亮的速度太快了。你好，下一位顾客要什么？芒果。我脸上划过去，我给你抢盒子干嘛？芒果、凤梨还有哪个系的？蓝莓的。芒果、凤梨和蓝莓。你好，这边。非常芒果还有吗？芒果、车厘子，蓝莓是吧？那也不是啊，但是它烤的话。收钱包到账28元。收钱包到账34元。
下把头是对看。上面一头啊。28元，是的，是的。这个酸不酸？不酸，酸甜的，稍微带，但是它就是那种很甜的品种。第3层是蓝莓是吗？这里面的水果都要挑出来哈，不小心掉进去。来了。我怎么感觉这个袋子打包的好像还好看一点？因为可以露 logo。我们的 logo 很可爱，是不是？是的。你好，下一位。你好，我要那个芒果、榴莲和芋泥。芒果、榴莲还有芋泥。对。好的。姐姐，你要加个小萝卜。这3层以内就好。马上不是做完了，花着。好的。这怎么卖的？28一份。没有掉桌子，没有掉桌子，下面是烤盘，每天都清洗，做完一份都会擦的，不是黑色的，不是桌子，不锈钢的是桌子。下一位。就是烤箱的那个烤盘，你们懂吗？下一层5块钱姐姐，加只小料只要2块钱。收钱发到账芒果，然后呢？芒果、芋泥跟春梨。第3层什么宝宝？我要那个榴莲。OK。还有抹茶奶酪和装饰。你不是3层以内，3层以内。小料你加的话就直接加到上面。对，加上好，加到上面不会短。芒果、芋泥，少吃什么？因为它有点会影响口感，因为都是奶油嘛。来了。姐姐，你越做越大了。越做越大。34。对。找哪里？这边哈，旁边。芒果、芋泥、蓝莓。芒果、芋泥、蓝莓。28。你的是芒果芋泥？啊，对，28。加个小料不姐姐？这3个加一个只要2块钱。收钱发到账28元，收钱发到账34元。是卡了吗，家人们？小乐，看一下我直播间是不是卡了，没有画面了。看一下直播是不是卡了。主播暂时离开。喂，好。来，又到外国去了，姐姐。下雨了吗？没有下雨哈，宝宝。马来西亚的。哎，这个大龙为什么跑了？吓我一跳。收钱发到账28。拿下芒果。我这个拿那个碗我都想看的，我已经给他付了。等一下。什么？哦，好，在这里可以。好，下一位。到我了。对。现在还卡不卡？什么来着？芒果、樱桃和芋泥对。芒果、樱桃、芋泥是吧？芒果再拿一点，我这里也不够。那个其他的小料是怎么加的呀？就是要那个奥利奥的。2块在这边。2块钱，等一下还有什么？到哪里呀？我去一下把人都卡掉了。它还有别的。来吧，封边吧，就给你封个边不？没得打包吧？又来封个边。你的是这里面芒果什么来着？好，这样是吧？樱桃是吧？收钱发到账28。葛家乐那个皮你们都带过来了吗？皮都带过来了吗？带了。还剩最后3袋的时候要截止。3袋。
我来了，我来了。这个是28，好。你好，下一位顾客。我要芒果榴莲蓝莓，芒果榴莲蓝莓，还要个芒果芋泥蓝莓。